哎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出大事了！出大事了！出什么事儿了？白茉莉发烧了吧？你怎么知道？不用问，我就是知道。头头，拿东西，跟我走。嗨，走吧。头头，军师，该给您打电话了。什么电话？走。不是，为什么现在才说啊？都扛了3天了。我奶奶期间发烧，没告诉我。第2天潘医生在处理，一天不见好。那新开的一副以后吃了多久了？还有一副就喝完。我试过各种物理降温的方法都没效果。考虑到茉莉奶奶的年纪，我本来打算送她去医院的，但是她坚持要请任世宁过来。意料之中。上次咳血，这次高烧，都是意料之中。你还真把自己当神仙了。彭医生啊，你我都是医生，你主攻西医，我主攻中医。其实，中西医对疾病有不同的解释。西医喜欢用一些镇静、杀菌这样攻击性的词汇来对待疾病。其实疾病不是坏事，是对我们身体的善意的提醒。你看他现在发烧，其实就是身体里边的正与邪的对抗，说白了就是你的自身免疫力来棒打侵略者。像他这种年龄发烧是很难的了。你给我发个烧我看看，我估计你有10年没发烧了吧？对啊，我身体底子好。也不见得。还有一种可能，亚健康，其实他的身体早已经缴械投降了。像在这儿继续下去，随时可能发生各种并发症，你还是不要过于自信、野狼自大。不是彭诗燕，你会不会说话呀？我忍你很久了。中医跟西医是有不一样，不过尊重老师是一样的吧？我是很尊重老师的，但对疾病的审视是不分老师学生的，对吧，任师？你说的对，白女士啊，我给你扎一针怎么样？扎完针之后45分钟左右，你应该会退烧了。潘医生给他对快烧，但是很快又烧起来了。他不行，不见得我不行。那您要扎几针1针。？1针？对，就1针，而且还不疼。头头，你去给他煮点米汤。哎，他醒了之后可能会饿。好。奶奶，您要有什么不舒服，随时告诉我，我送您去医院。我不去医院，我就打直我。你要是真出了什么事儿，我们都担不起这责任的。小彭医生，你知道，我是有信仰的人。如果身体真的在召唤我的话，我坦然接受。白女士啊，你的鬼门关，我来替你守。有我在，你想走，还真不那么容易。这针下去，你就闭眼好好休息，不疼，哟，熬粥呢？老外也有大米啊？老外没有大米。我现在呀，是你爹什么都不说，我就知道你爹要什么。我出门的时候，医馆拿的。可以啊，小马屁精儿。那你谈谈原理。
伤寒论》第12条，服用桂枝汤之后，要伴随一些热稀粥，以助药力。我就熬了热稀粥。所以，我带了桂枝汤。不是，可是你爹，你爹可没说要桂枝汤啊。我带的桂枝方也白带了，我到现在也摸不清，你爹是要扎针还是要开方？有水吗？渴了。有服康茶药吗？可以。包里。哇，你到底带了多少宝贝啊？下面。像模像样了啊！记得往铺满脸装钱。自己给自己积功德呀，做好事就得默默的，不能总挂在嘴上。不是挂在嘴上，是我不说的话，你肯定记不得，能吗？有可能记不得。嘿，头头。请你爹拿去吧。烧退了，有点饿。饿了。来，趁热喝，小口。我这是算康复了吗？再吃一个疗程的中药吧，到时候你去医院查一下各项指标，这样你们两个人也比较安心。我信你，你说没事了，我就很安心。谢谢你对我的信任，多喝点粥啊。服吗？服不服？是。我问你服不服？我还是不服。我告诉你，我们西医看什么病用什么药，量多少那都是有标准教程的。袁医师，您这儿没头没脑的来一针，我们怎么学啊？什么东西？就你话多，你刚刚就你话多，就得收拾他。刚刚就得看。你们都出去，让白女士好好休息。我去，才没这样。走出去。彭医生啊，刚才你跟我讲没头没脑，其实不是。中医里边的理、法、方、药，最重要的是理。刚才我在里边施针，可以说叫理、法、方、针。我下的每一针都在理上。还是不明白，头头，你跟他讲讲。哎，我也不懂啊，没学这个呀，我怎么知道？跟了这么久了，不懂？伤寒论58条背。伤寒论58条，凡病若发汗、若吐、若下、若亡血、亡津液、阴阳自合者，必自愈。他刚才说的这番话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，只要是不管你得了多重的病，只要是自合了，病就会好了。自合。内关属于厥阴经，厥阴在6经当中应该是阴进
阳生的阶段。那白女士，我们已经诊断了一段时间了，病最终还要回到厥阴来解。她现在年纪大了，本来阳就缺，你在内关上推她一下，阳起了，就会和，病就会痊愈。其实中医的诊疗方法不是真枪真刀的斗争，最终是达成一种平和。我们不要求人100%的健康，也没有这样的人存在。我们要求身体里边健康占51%，有控股权就行。强有强的平衡，弱有弱的平衡，明白了吧？明白了吗？师傅，我觉得我现在就只能下桂枝汤，还没有办法那么深刻的理解，像什么针法、汤药，对于我来说还是太难了，没办法，想用什么就用什么。这应该叫信手拈来。针法汤药我信手拈来，手法我不如董老师。那肯定的。那对于你来说，张医生，我不知道该如何感谢才好。不言谢，不言谢，我做的一切都是作为医生应该做的。对你来说是分内之事，对我的家庭来说，是驱散了我们心头的音乐。教育捐赠，这钱太多了，我不能收。任医生，我也听说了，你本学遇到困难跟钱相关，你的本事不是用来筹钱的，你的本事治病。现在我要让你看看我的本事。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您的心情我可以理解，您对我们学校进行捐赠，但是如果影响你的生活，我心里过不去，所以这笔钱我不能收。任医生，我们家负担得起。白奶奶不是老师吗？国外老师有这么高收入啊？我们家男性就是 loader。loader 啥 loader 啥意思啊？没关系，这个是不重要。总之，我很有钱，比班老师有钱，你可以说。哎，停！哎，妈，你呀，跟我回一趟那个安福路的房子啊。你阿公刚才打电话来说，有一个客户啊看中了咱们这房子，然后人家让咱们去中介公司去签合同。你笑什么笑？房子都要卖了。是的，那签完合同之后呢，咱们要把那个房子里的东西收拾收拾，该扔的就扔，不扔的呢，咱们就搬到阿公阿婆家去，啊。别那么费劲了，叫一个收废品的，一车全拉走了。一车拉走那可不行，那东西虽说不值钱，但好多都是我跟儿子我们俩奋斗的记忆，对不对？当然了，跟你也没什么关系。是，那就留着吧。留着？那些东西留着，那房子怎么卖啊？不卖房子了。不卖房子，哼，拿什么办事成班？我有钱。你有钱？拿来我看看。把钱拿来。把钱拿来。不是我。你就演吧。还真有钱啊！这钱哪儿来的？我说过，我心一动，有了。
有了。那你这心动的为什么不早点儿？我们着急担心那么长时间。老天呀，都是给机会，让我们大家能看出来你小气。我小气？你是不是早知道？我走了。不懂事儿，他俩。哎，头头，你把那个军票给我。不是这店儿，只有拍电视剧才能见到吧？不愧是杨大壮啊，牌面，整栋楼都是咱们的，太酷了。以后董老师的手法班还有费师的五行针灸班都可以在这儿开了。这地方我喜欢。哎，这地方不错啊，比原来老刘那破地强多了。你来干什么呀？啊？我问你来干什么？你瞎饶命！我是来将功补过的。补什么过啊？你们原来那些手法床、桌椅什么的，老刘都给你们搁仓库了。今天我尽数归还。任教授，免费劳动力刘子红携师承班财产若干前来报道，但听吩咐，任凭使唤。少爷，你身子骨灵活，今天所有擦不到的地方全都归你。对，弄不干净别想走。啊！兄弟们，开干！说好了要好好表现的嘛，又在这偷懒。我在做点班长该做的事儿啊。你看，群里面的同学，大家都知道了。这个得和水岸比例配比，你行吗？所以我就来找你了呀，理科生。行，我教你。哎，少爷，你不是说你身体很灵活，你动作能不能干脆点？任天真，你能不能扶好了？我害怕呀。你就放心吧，我扶得很稳的，抓紧。我来的真不是时候。头头，把抹布给我，我帮你投。我可不敢，你那手太金贵了，你歇着吧。人事都说了，事必躬亲，不以事小而不为。来吧。我就跟你客气客气。你客气什么呀？说了就得做，快点来。哎，你别只擦一条行吗？右边那么大地方。右边，你轻点。边左边。左边挺干净的。萌萌，怎么了？萌萌，我看你情绪不高，要不你回医馆陪简溪去玩，好不好？没事，我不给你添麻烦。我不是这个意思啊。要不这样，你跟我妈一起去给师傅指路，把手法床都摆好，你看怎么样？去吧，我妈就在那边，去找她。你又偷懒？哎，我怎么我不盯着你，你就这么干活这么不自觉？哎呀，你把我打伤了，我擦不了了。擦不了什么擦不了？你赶快继续。你这豆腐渣工程，不然我们又得来一遍。得，还一步三回头呢啊！放个方向。换什么方向？这不都行了？哎，你今天怎么了？今天好不容易有时间上课，你坐着干嘛呀？肚子不舒服啊？哪不舒服？
拉筋呢？啊，我总觉得萌萌最近有心事，你有没有感觉到？他有什么心事儿啊？就是这手机，总感觉怪怪的，有炸弹。你怎么感觉到的？就那天上厕所，他把手机落厕所了，我就试他密码，我就一直试他密码，试半天都开不了，我也不知道他密码是多少。后来进来恶狠狠的就把手，就是这样看着我，就是这样，给我吓的。你要是拿我手机试我密码，我一样这样瞪着你。你不检讨一下你自己像贼一样的行为，你还在那说别人？什么贼？话都让你说了，有这么难听吗？我那不是担心他吗？我再说了，我手机就没有密码。哎，堂堂正正、清清白白，这设什么密码？就你那手机，不是今天糖葫芦就是明天沙琪玛，来来回回就那两样东西，谁稀得看呢？你怎么知道我买沙琪玛了？你偷看我手机了？你是不是偷看我手机了？那你怎么知道我？哎，我那沙琪玛他说买完就发货，那到现在也没到，看一眼啊。哎呀，神经比钢管还粗的头箍也能感受到别人的心事。起码，哎，你是练功练的感受力提高了，还是春天到了，又到了万物复苏的时候，又到了动物们蠢蠢欲动的时候？你别跟我说这些有的没的，我每天很忙的，我没时间去想这些有的没的，亲。看着我干什么？看着我啊！好，拉我下去。怎么了？这不能轻点吗？好，轻点，来。你是不是在跟萌萌谈恋爱？什么？怎么了？我说，你是不是在跟萌萌谈恋爱？你管不着。任天真。好。先生啊，这边，把手机号码都留下啊，写清楚了。先生啊。啊，对，我是先生。啊，停下点。老师。啊。人事师母董老师。这花放哪儿啊？我跟你们俩说过多少回了，不要买这个，开不了2天，费多少钱呢？那留这点钱，还不是捐给咱们师承班呢？捐了，1分都没少，这是额外的啊！不是您之前说的嘛，开业需要一点气氛，这就是我们班长还有学习委员给班里的一点心意，祝咱们新的师承班花好月圆。好了，心意领了，放这边。哎，好。哎呀，恭喜！好事成双，双喜临门呐！欢迎，回来。哎，双喜临门。爸，我撤了啊！你哎，这臭小子，你放这儿我。哎呀，来！哎呀，让你破费了。哎，好。怎么使的？我不知道，我也在这研究呢。往哪个？哇，耳朵。哎，这好玩，挺好看的。这俩一样吗？来，我帮你，看它不有箭头吗？这个好看，这有花，来抓一个。你俩干嘛呢？办喜事呢？亲爱的，啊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一个人来的？啊，小拳呢？哎，不是，这几天都没见着他了呀。
他这几天没来医馆，也没来师承班吗？之前大家都觉得师承班快解散了，所以他也在找别的工作。但是我以为今天师承班重新开课，他就回来了。他在家里没跟你说什么吗？哦，对，他说了，他今天早上说他有事儿就不来了，我给他请个假。这得花多少钱呢？哎呀，这太好了啊！哎呀，教授啊，我这转了一大圈啊，一看比我原先这破地方好的太多了。还行，还行。教授啊，我的这颗心呐，还是在中医这一方。虽然过程很曲折，但是结果很圆满。新师承班也有我刘长青的一份功劳吧。以后我东山再起，我肯定还给你投资。看来窟窿堵上了，我一会儿还得跟你研究一下我危机后的重生。咱先不说这个，师承班的礼物收下。你打开看一看呢。哎呦，这我不敢收，咱们镀金，我特意从药王山给你请来的，寓意是啊，有药王搁这坐镇，我们以后百病不侵，平平安安。哎呦，那我替师承班的上下，谢谢。你必须收下，必须收下。那我收下了，收下，收下。师傅，看看谁来了！可被我赶上了，天大的好事啊！哎呦，您是？你不认识我啦？我是蒋丽。我眼拙，就认人不行。濒死的，癌症晚期，只能活3个月的蒋丽呀。任教授，有话你就直说吧。都有人告诉我了，说，要是中医推荐你去看西医，就说明你的病很严重；要是西医推荐你去看中医，就说明已经没救了。我已经做好了这个准备。哦，哎呦，你看这癌症晚期这气色比我都好啊！总算看出来了。这一年呢，我也没闲着，3川5岳的我都走遍了，一天呐要走好几万呢。1年了吧？啊，上医院查过吗？去了，癌症没了。西医物质也是有很多的。哪2万哪待着去？您不说话。我说你说的不对，任教授说的对，我这就叫业障病。等我把账还完了就了了。呀，那这么说来，连佛祖都原谅您了？菩萨都托梦给我了，说我没事儿了，还托我带句话给任教授呢。救人一命。圣，造7级浮屠。这是我老头子写的，他特别的感谢您。在陪我爬山的这个时间段里，我家儿子女儿的身体也变好了，家庭成员之间的纽带关系也都加强了，这都要感谢任教授您呐。这字写得好啊！待会儿啊，就把它挂在这儿，只要人一进来就能看见，多好啊！招牌，招牌。是。这玩意儿。今天我特别的高兴，我要感谢我们的山东，我的师傅，我的师娘，还有大家都非常熟悉跟喜爱的宋老师，还有我们所有同学的努力，我们的师承班重新开张了。今天还有一件高兴的事情，我遇到了久违的一个患者，蒋丽女士。所以我现在特别想请蒋丽女士来给我们做开场发言。来，大家鼓掌。
首先，我要感谢任教授给了我第2次生命。在这之前，我被诊断为癌症晚期，是任教授指点了我，我的病竟然完全好了。现在的我是一生中最好的时光。孩子们，你们要好好的学，把这么好的中医保留下来，传承下去。哎，蒋奶奶，您千万别这么说，您这么说很容易误导大家的，这不科学。怎么不科学了？我不管科学不科学，谁救了我的命，他就是好医生。蒋女士，谢谢您，谢谢您，谢谢。在座的有可能不知道，刚才提问的那位同学叫彭实验，他是一位西医的医生，在我们中医班里边当班长。他说的没错，中医不科学，因为中医是学科。我不知道小鹏看没看过一个科学哲学家叫波布尔，他写了一本书叫《客观知识》，也许其他同学看过啊。他在这本书里边提到了3个世界和相互之间的关系。他认为可被证伪性才是科学。要知道之前有地心说、日心说，在当时都是科学呀。科学是引领人们一步一步接近真实的过程，它是可以测量的，可以计算的。但是同学们有没有想过啊，小朋友，音乐、绘画怎么科学的计量？疾病的痛苦怎么度量？火箭都上天了，那么女人心怎么揣测？所以我们这个世界，它分很多种象性，有主观的，有客观的，不能把主观当成唯一世界，也不能把客观作为唯一的标准。那就像我们人，它分2部分或者是3部分来组成。那么有一部分就是身，大家都知道身体的身。西医在身这个问题上进步非常快。你比如说数据、细菌、影像，成绩突出。那么除了身，我们还有心。衡量一个人的健康，我们是从身心2个层面衡量。身形要矫健，身心要平稳。那么除了这2个，我认为还有一种叫性、灵性，就是我们的思想要有更高的追求。刚才大家都听到蒋奶奶说了，她从身的角度病入膏肓了，西医可能无法有效治疗。但是如果没有中医的话，他可能是在被判死刑的过程当中痛苦的离世。幸好有中医呀，我让他去求神拜佛，管用吗？我在这里不谈鬼神，我只是希望在蒋女士生命的最后阶段，如果能够见天地，见众生，最终见的是自己，那么总比在痛苦当中要活得快活。毕竟爬山呐、叩拜呀，它也是运动，对吧？总比躺着强，因为动它就生阳，生阳
就有活力，为将来。所以说，在中医的理论里，心的力量比身要大多了。一个人有坚强的信念，有坚强的意志，他就一定能够战胜身体里难以承受的痛苦。我打个比方，小鹏，我说外边有一辆汽车，我给你1万块钱，你把车抬起来。您别逗了，我可没那本事。给100了，100万，那我试试。彭仁，100万，你抬不起来，我可吊打你啊！可是我就算使出吃奶的劲儿，我也不行。世业，如果在车底下的是你自己的孩子呢？我可以，任师，我真的可以。母亲可以，母亲真的可以。大家随便上网去搜一下，很多母亲都会做到。它能超出你对人的认知。大家知道，人是有潜质的。我们人可以为自己的理想，为自己的信念献出生命。人可以为救助他人而舍生取义。在这一点上，在科学的眼里边都是不解之谜。所以我认为西医是术，它可以标准化，可以大面积的复制，但中医不是。我认为中医是个人的修行，它是道。这就是我为什么要成立师承班。成立师承班，以师傅带徒弟的形式，在这里边能够找到和我同频共振的人，只有这样，才能把道真正的传下去。哎呀，我设立奖学金这么多年，还是第一次有这种服务。哎呀，吴教授，您和任教授的画风果然不一样，真人不露相。哎呦呦呦，那不敢。我师兄那才是真的高人啊，周围都是一批大神仙。我呢，能力有限，不过帮你解决啊这个运动过度啊肌肉酸胀的问题呢，还是有点办法的。说实话，这儿的足疗不错，你一试就知道了。啊，来吧，来，赶紧的来。所以什么事啊，要真心体验，那个感觉就不一样啊。你好，我是030158号技师，很荣幸为您服务。你好，你好，030128号为您服务。来，来。吴校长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今天不是新师承班开课吗？这不是有个客人吗？一会儿我就过去。吴教授，您认识啊？郑总，跟你介绍一下，赵立全，我们中医药大学的高材生学霸。小赵，这是在我们学校设立奖学金的这个郑总，你读书的奖学金就是郑总赞助的。谢谢您，郑总。我们之前也见过。哦，是在学校给您发奖的时候吗？还有一次是去您状元采爱。哦，对了，那次还是我带的队，我那么多学生，我就爱带他。哎，郑总，我跟你说啊，现在的孩子们啊，真是了不起。你就拿小赵来说，
从本科一直读到硕士研究生，那他跟其他的技师就不一样了。他是真正的把教学落实到生活的切实体验。哎，是，所以我今天特意把他介绍给你啊，让你体验一下什么叫做高水准的医疗服务。哎呀，那好啊，那我今天荣幸好好感受一下，必须要试一下。还愣着干嘛？赶紧！啊，好，来放下，放下。哎，我坐起来嘛。哎，对，郑长。哎呀，来，水温还行吗？水温可以吗？啊，哎，正好。您看您平时习惯用茶包还是用盐？茶包吧。哎，好。任师，您刚才提到术和道，提到标准化和非标准化，提到理性和感性，提到主观和客观，而医学是不断进步的科学，我们对人的认知也在不断的前进。但中医翻来覆去就是那几本书，《黄帝内经》《本草纲目》《伤寒论》，就连最近的一本经典，都快500年了吧？我们人进步到今天，跟500年前的还能一样吗？好。咱不说500年，就说80年代的人穿越到现在，大概也会被饿死，不会用手机啊，叫不到外卖，打不到车，所以为什么今天用药还要参照1、2千年前的方子呢？这不天方夜谭吗？小鹏是这样啊，你刚才说中医2000多年都没有改变，那么我想问你啊，科技是进步了。那么我们人类这2000多年有改变吗？当然啊，人类的寿命大大的延长，我们对大脑的开发、对基因序列的解读，早已经超出生死这个层级。我们人类对地球的掌控力也远远增加了。我反对，任师。我不觉得这是一种进步。本来地球是一个完美的生态链闭环。自从人类站在了生物链的最顶端，所有的迫害都是人为的，是不可控的。所以一旦地球被人类掌控，你怎么样控制人类的欲望，又怎么样去阻止人类不去侵害其他的物种？事物都有它的一体两面性，你不能只承认 A 面却否认 B 面。古人可以凭肉眼观测到270光年外的星球，画得特别清楚，但现在不戴眼镜，字儿都看不清。你说这算是进步还是退步？手机都成为我们生活当中延伸出去的一个器官了。我们每个人每天出门，如果不带手机的话，简直就没法活了。科技是日新月异，但是有些东西，无论是2000年之前还是2000年之后，没有任何变化，那就是人的情感。2000年之前，父母过世了，我们会哭。2000年之后，不是说因为我们现在有了手机，父母过世了，我们就不再伤心了。老师们，我跟你们讲理的时候，你们跟我讲情；我跟你们讲情的时候，你们跟我讲法；我跟你们讲法的时候，你们跟我讲人性。咱们能不能在同一个平台上沟通啊？这样啊，我们不能把中医跟西医一管的进出。因为这2个学问本身它就是不一样，你不能强迫中医科技化，你非要问我的方子里边哪一味药是治手麻的，哪一味药是治吐血的，我没法回答你，这是你的思维方式，我只能告诉你，人是整体的，药是整体的，它们原本就相互作用。我非常相信任教授，因为这些年我们发现科学不能解决所有的问题。我所在的国外大城市有很多中医，也有很多自然疗法的医生。最有意思的是东方的哲学，包括运动方式，像瑜伽，我们很多人都是追捧。
其实大家都知道啊，一阴一阳之谓道，科技是进步了。其实科技的进步，那只是宇宙洪荒当中非常非常小的一点点，我们不可以把它放大到全部。大家都知道，对身体的伤害，我们《内经》里边已经说得非常非常清楚。那么外邪就是风、寒、暑、湿、燥、火。内邪就是喜、怒、忧、思、惊、恐、悲。无论怎么进步，这些东西都是没法改变的。任师，你又说的不对了。你看啊，古代的人吃不饱也穿不暖，但是现在的人已经不缺衣少食了，那为什么还有风寒暑湿燥火呢？你提得非常好啊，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啊？现在我们的年轻人，冬天穿的衣服很少，穿着短裤，吹着空调，喝着冷饮，这跟古人比起来，寒大多了。你看，我不理解啊，现在的年轻人他们的穿衣，冬天呀，露着脚踝，穿条裤子全是洞，我看不明白，到底是美呀还是不美呀？这在古代当中，那就叫衣不蔽体。我对现在的科技还有时尚可能没有了解得很透，但是我观察到了一点，只要是有手机的存在，那么我们董老师的颈椎按摩那就生意是非常非常好的。如果哪位漂亮的小姐还有精神的小伙子穿的衣服越来越省布，那么我们的不孕不育这门诊就会一直开下去。《黄帝内经》有一句话哈，诸痛痒疮皆属于心。你看着它是皮肤上的疾病，实际上是内心紧张的反应。人的身和心不可能完全分开的。前一段时间，我听一个西医的专家，就是空军总院杨雪琴教授，他讲的课，说很多银屑病的病人，实际上是情绪的一个外化表现。那这正好跟我们中医的理论不谋而合。所以我认为啊，中西医之间的关系啊，它不是一个对立的关系，而是在不同之中去求得统一。宋老师说的对啊，我再给大家举个例子啊，我的办公室有2盆番茄，大家都不陌生。在我们不在的时候呢，它是硕果累累，但是后来我们看它长得非常好，想给它换一个好的环境的时候，它又奄奄一息了。我们再次放任它，让它去生长，又活过来了。所以我说，如果我们遇到急症，你比如说癌症，我是非常非常赞同开刀的。如果你不开刀的话，这个病就像是没有刹车的一个在高速路上急速奔跑的重卡，它会失控狂奔，最后的结果车毁人亡。那么我们给他开了刀，让这个病人留一段时间，之后我们再稍稍的给他一点外力作用，让他自己自身的修复。大家记住，中医西医不是治病的神，而是帮助病人走向健康之路的人。你爹是真没骗我呀？没头没尾的，哪来这句话呀？你爹第一次来找我的时候，说自己有通天的本领，什么随神往来、心念一动、心想事成。
我当时还将信将疑呢。不过今天啊，我看到我们这个新的师承班成立，我信了，我真信了呀。蒋奶奶说的对，你爹就是真神仙。切！我总算是瞧出来了，你跟你爹，你俩就是合不来。你们师徒俩，一个敢吹，一个敢信。我什么时候吹了？我说的是真话。我这辈子就没见过这么神奇的人，他说的话，他救的人，他全都实现了。他没实现的那些你不知道吧？他不愿意告诉你。没实现的？什么没实现？不告诉你。说呀！你守不住秘密。我能守住秘密？你爹让我守的秘密，我一个……我爸让你守什么秘密啊？我答应他了，我不能说。那我跟你说一个我爸的大秘密，我发现了，跟你换，你跟我爸秘密，换不换？不换。行，扁给我，扁。我爸有个女朋友，换不换？不能！你爸不是这种人，而且你就想骗我，你想让我把我的秘密先告诉你，然后再告诉我这没有的事儿，对不对？我爸那女朋友叫小百灵。鸟啊！啊？什么名儿啊？这种烂招数也只有你能想得出来，真是。谁让你们挂的？站下！不是你让挂的吗？先把它拿下来。拿下来！这个鞭我承受不起，人要戒慎恐惧。这是人吴承恩说的。我治得了别人的病，改不了别人的命。蒋奶奶之所以好了，是她的心性的改变。我把一个人的病治好了，第二天他会又回来，他永远在这个圈子里周而复始的转。朱长明就是这样。如果一个人要想从这个圈子里走出来，就要靠自己的意志和过去的习性拜拜，知道吗？我不收这个匾的原因，偷天工，偷别人的功。那你当时为什么要收我？我情商再低的话，我也不会拒绝，在我开业的时候，人家送我到我的贺里。那这样，我把它放凳子后面，这样既不辜负老人家，又不让您心神不宁。哎，你就放那儿吧。老头啊，你的命，我们都交你手里了，成与不成，全看你了。师傅，其实我之前不相信什么努力就能改变命运这种话，因为像我们这样送筷子的小哥，个个都很努力，可是最后，我也没见谁最后飞黄腾达了。但是我现在信了，真的信了，因为我看到祝霞姐、蒋奶奶、陈莹姐，他们都在改变自己的命运，努力。虽然说现在还是一手烂牌，但是他们都没有放弃，一直在坚持。所以我就觉得，我现在怎么说，起点这么高，也是个传承人。
应该也能行。对吧？酒可是粮食的精华，都倒点。今天咱们是双喜临门啊，对，多喝好多酒。爸，你哪里来的双喜啊？是啊，我的房子失而复得，此其一喜啊；师承班重新开业，此其二喜。这得多喝吧？师傅，铃兰啊，本来没想卖您的房子，如果要卖呀，也是卖我们的房子。但是他故意不告诉您，让您担心。来，哎，师傅，这样，我先敬您一杯，感谢您对中医的恩德，感谢您对我的好，对我的照顾。这样我给您磕一个吧。是胡来，你又是给我敬酒，又是给我磕头，你是帮我呢？要敬酒，敬你师母，这可是女中豪杰。是，那我给师母磕一个。别，我们俩都老了，今后啊，支持你、扶持你的，应该是你的另一半。哦，铃兰不容易，给铃兰磕一个。那就感谢你后磕吧。感谢你这么些年不离不弃，跟着一个没本事的人在一起。干了啊！嚯！陪一杯，陪一杯啊！哎，刚才是谁说给我磕一个的？啊？磕呀！心里都磕过了。哎，不许叹气。我每天在家里看着你啊，我心里这个气呀！你就说，我怎么就嫁了这么一个肩不能扛、手不能提、不往家刀钱，还净往外霍霍的丈夫呢？我命太苦了。但是，任老师，你知道你在台上讲课的时候啊，我看着你，我还是很崇拜你的。真的，不开玩笑的说啊，你看，现在像你这样为中医啊一腔热情，无怨无悔，鞠躬尽瘁，死而后。不是那个师傅，他说你的，置之死地而后生。就是你看，像你这样，就是对中医能够心无旁骛，能够抛家舍业这种态度，我觉得没几个人能够做到。我是从心里敬佩你，我敬你啊！你以后就不再骂我了吧？把酒喝了，我再回答你。您说，干吧。哎，爸，这陪一杯，又陪一杯。哎呦，真是！我现在回答你啊，你以后啊，就别老在我面前杵着，你呢就站在那神坛上，你就好好讲课。我觉得这样呢，我们可以保持很平稳的夫妻关系。爸，他以后不骂你就敢骂我了？那能一样？儿子，我跟你说实话啊，其实我每次骂完你吧，心里都特别的愧疚，因为我觉得你就是上天给我派下来的一个天使。可是我每次骂完你爸，我老觉得没骂够。哎，你看看自己肚子里出来的和肚子外的就是不一样。哎，妈妈说的对，我敬你一杯。来，我敬师傅。来，哎，师傅，除了爸爸以外，那个所有人都举杯。
来来来，我手喝着啊！萌喝不了酒。对，来，少喝点。我们不喝酒了。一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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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，呸呸呸呸，美酒。嘿，哎，这儿蔬菜。那谁呀？我就看了。哎，你吃你的，吃你的。放年糕。你们怎么来了？怎么这么突然啊？其实也不突然，萌萌已经休学1年多了，而且她最近的状况也挺好的，我们就想着9月份开学的时候让她复学了。他现在还没痊愈呢，这个时候回到学校会有风险的。我们也想到这一点了，所以想把他提前接回去，按照学校的作息让他适应一段时间。对，你们的考虑非常周到。不过您放心啊，我们会定期带他来复诊的。谢谢小任大夫，当然还有宋大夫，谢谢你们一直为萌萌考虑。不过萌萌她的高中学业还没有完成，她还是要通过学习实践，将来自己走入社会。是的。萌萌，回去之后呢，好好吃饭，好好睡觉。我的手机24小时开机，你要有什么事儿，随时打给我，好吧？我们也会过去看你的。萌走了，他娃娃没拿。哎，先坐下吃饭，明天不是他娃娃没拿。明天再给他。不用，他会回来的。哎，天下没有不散的筵席。他回去，乃正常的归宿。啊，来，吃饭。吃饭啊，来。你别说，萌萌虽然平时也不说话，也没什么存在感，但是她一走吧，总觉得空落落。